Leo 聊四季，天天有个新。大家好，我是 Leo， 今天要来看法兰克人对上日本人，这场比赛是天梯的阿拉伯地图。好，先来介绍一下，红色是选择了法兰克人。法兰克人最大的特色，就是他的骑兵呢有这个 20% 血量加成，可以让他的游侠变成192游侠。那法兰克人除此之外，还有免费的农田技术，还有这个吃果子的加速加成，所以这个法兰克人的经济来说，应该算是马国里面数一数二好的这个经济能力哦。那法兰克人除此之外呢，还有这个城堡造价很便宜的优势哦，所以在城堡时代哦，也可以进行保推哦。那帝王时代则是高达减免 25% 的这个城堡的造价。那法兰克人主要后期呢是要打这个骑兵加上枪兵的路线比较适合他。那他的工兵路线是非常薄弱的，只有二级射跟二级的工兵铠甲，所以到帝王时代用战矛兵打对方强弩也是不太实际的东西啊。但法兰克人这个文明很厉害的地方是他有这个火炮，而且也有火枪哦，所以他的后期的对应方法其实还不算差。只要多三加利用的话，法兰克人还是一个非常强势的文明哦。好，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蓝方，蓝方是选择了日本人哦。那日本人的话，他拥有步兵攻击速度最快的文明哦，而且他的伐木场跟磨坊啊，还有这个采矿营地哦，都是半价的关系，所以日本人本身的前期经济哦，可以省下非常多的木头，那他可以转出大量的农田哦。那日本人这个文明呢也比较特别哦，他主要是步兵文明，但是他工兵哦也很行哦。不管你要是要打马弓啊，还是强弩哦，都是 OK 的，因为他都有拇指环的关系，所以日本人来说，他的中期打法会比较弹性一点哦。你也可以一上城堡时代就开始爆骑士哦，因为有这个二级马铠嘛，也有这个品种的关系，所以城堡时代爆骑士也 OK。所以日本人来说，他的玩法会算是比较多变一点的。那当然到了后期呢，还是要打这个步兵哦，或是工兵为主的。好，接下来我们来稍微加速一下。那目前看到日本人这边的石头在后方，黄金在左边，果子在下面哦。那目前看起来这张地图对他来说会比较惨一点哦，因为他的附金都在前面哦，所以造成说如果 NBL 他这边如果早期就被控金的话，会很难受。两块金都在前面哦，很难挖得干净，一定要死守才行哦。然后后面地图也只有一块牧区，而且不太好围哦。讲实在的，要只能这样大围哦，直接围到底。好，左边这边也围到底，围到底。那这张地图对 NBA 来说可能会非常非常痛苦，如果要打评分的话可能只有三四十分哦，非常低分的一个分数。那我们接下来看一下法兰克人，法兰克人这边金矿也是在前面哦，果子也算偏正面，但还没有到非常正哦，没有到这个前面的位置，所以还可以接受，而且左边超级好围，一下就围到底了。那右边的部分的话也是稍微围一下啊，也可以直接围到底，也没有什么问题。那还有一块腹肌在里面哦。那总体而言看起来法兰克人的地图至少还有合格，至少60分左右问题不大，因为两块附近都在里面。把这样一对比起来， NBL 的图就非常非常的烂了。那这边就要来看一下 NBL 到底会怎么打这场比赛吧。好，目前看到 NBL 已经转出了三支棒棒，开始要来前压法兰克。那日本的攻速加成是要到封建时代开始才会有，所以 NBL 这边有可能会直接转装甲步兵哦，然后去转这个步兵啊，装甲塔应该是不会了，因为现在装甲塔很少见了。但装甲步兵升级的话，我觉得日本是可以升的哦。三支民兵转成装甲之后，攻击伤害非常的高哦，打这个房子啊，或是木墙哦，都是打得非常快速的。那有一些比较更狠一点哦，看到对方没有第一时间转出这个射箭场的话，他可能会按照四到五支的装甲步兵哦去前压。那这边看到 NBL 只出了三支民兵而已哦，并没有开始转出装甲步兵，而是按了一支枪兵之后转成射箭场，开始在出小弓喽。那法兰克人这边已经转出了工兵，好，那应该是有预判到对方应该是已经转了。好，这边肉马直接被换掉。OK， 如果对方这么早出工兵的话，装甲步兵确实是不需要投资的。好，毛兵过来了，稍微反制一下回去，应该可以收掉一只工兵，但是棒棒只剩下两只。好，又一只棒棒被打死。好，
里面这个进不去了，这只村民待会要找个机会进来，他在外面盖房子。好 ，NBL 这边把所有的工兵跟毛兵都拉到了法兰克这边的位置，但法兰克人家里实在是太好围了，随便围都围好了啊。OK， 那法兰克人这边用少量的资源就围好了。那大家说，哎，那怎么办？他的主军在前面，法兰克人待会就不能报骑士了。哦，其实这个问题不大哦，因为他的附近都在里面了，他可以直接选择挖附近了。所以我们会常说，这个附近的位置也是要去看一下的哦，并不是说主军跟果子都在前面哦，这张图就是烂图啊。而且世纪帝国的叛徒技巧并不是这么单纯的。你说要看附近的位置，也要看你的墓区的位置有离多远。好，那我们这个频道呢只会稍微简介一下，因为我发现最近可能讲太简略了，有人会误会我的意思，会误会说哦，果子跟金都在前面哦，就是烂图哦，其实不是这样子的，要看的方面有很多因素在的，只是一一讲出来会显得有点肉肉等的啊，还是大家其实喜欢肉肉等的。好，那看到 NBL 这边其实没有围到点，他可能是没有看到这边啊，树木有突出去哦，他可能以为只有到这里而已。好，那 NBL 这边是用毛兵防守，但是法兰克人经济实在是太好了，已经要来升到城堡时代了。因为果子已经吃干净了，而且农田撒得很好，而且还有一级农的加成，可以直接省下75肉，然后又可以吃果吃得更快一点，所以升时代来说，通常也会赢对手一个档次哦。好，那法兰克人这边直接补下了一个马厩，待会要来直接转双马厩来出骑士了。那待会城镇中心哦，就可以考虑开这个位置哦，去保护自己的主金。那第三个城镇中心的话，也可以考虑开这个里面哦，或是外面这个位置也可以。好，这张地图对法兰克来说实在是太好了。好 ，NBL 这边时代大概输30秒左右，那这边可能会上到城堡时代，会转一个工兵开局哦。因为 NBL 这边工兵还有在继续出哦，而且一级射一级的工兵铠甲都有升级。那法兰克人这边则是慢慢转出了骑士。OK， 骑士已经出门了，这边有洞。Oh shit， 真的是 Holy shit！GG， 被砍掉了一只。好，这里骑士进去没有继续打，反而是要出去，因为看到后面有一只枪兵。这边有蛮多的工兵的，大概快要将近10只左右了。还是双射箭场再出这个小弓，那里面呢也转出了修道院，开始要来出老头来抵抗对方的骑士了。那这边修道院的话是应该是单修道院哦，然后转我有人在这边看到 ，OK。单修道院的话，优点就是可以尽早开下自己城镇中心哦。当然，双修道院的话，第一时间可以抵挡住法兰克的双马厩爆，第一时间的压力会比较小一点。但我认为啊。双修道院爆的话，可能会比较适合缅甸啊，或者是阿兹特克这类的文明哦，或者是波西米亚这类的文明去做使用会比较好，因为这些文明哦都是修道院有加成的文明哦，一个是半价嘛，然后一个是这个宗教狂热神圣思想对村民有加成的，赶快早点研发好是比较重要的。那像这种情况来说的话，其实没有太必要一定要去出招双修道院啊。有可能先出一个修道院，慢慢出老头，然后开始转出三个洞城镇中心哦，去防守，其实就差不多了。然后自己用工兵呢，赶快去骚扰对方家里哦，也是颇为重要的一件事情。但法兰克人哦，其实也很喜欢看到对方的工兵出来，因为只要看到工兵出来的话，自己就可以爆出一些骑士哦，或是投石车哦，或是弩炮，直接进行反制了。因为数量太少，其实压力也没那么大。好，法兰克人也是可以继续爽农哦。OK， 这边看到三个。城镇中心直接开下来了，哇，果然是开哦，所有的这些位置啊，这个城镇中心开的有点像。好，那这边工兵没有办法进来。那目前看到 NBL 这边村民数是47村对上法兰克人54村，村民差距约为大概啊5村左右。目前看到 NBL 这边是单纯出工兵哦，也没有转重装长枪兵哦。那为什么最近日本的玩家就是明明你知道你的步兵哦攻击速度很快，打对方马国转重装长兵是枪兵是很有优势的一件事情，却不转，
主要是因为这边应该是有侦查到对方是转 3TC Kino， 因为看到对方兵量这么少，应该就心里有底。那如果对方兵量很少的情况下，第一时间可以不用把这个装甲部这个重装长枪变升级这么早投资哦，反正是可以先投资二级木啊，或是轮走技术二级弩，或是 3TC 先开弩稳定起来啊，都是一个比较重要的一件事情。那法兰克人本身这边经济就很好，那这边骑士数量很少，应该是有预判到对方的兵力并不是打一个强军势而是边打边弄的一个打法。好，那 NBL 这边一只骑士被招了回去，后面来几只老头，那看起来有点是想要放弃这边前压了。好，这边看一下法兰克人会怎么继续打。好，头车砸了一发，打到一只工兵。好，骑士上前可能会被招降掉，可能要赶快撤。好，这边终于进入了射程范围，但法兰克人这边骑士数量很少，可能这边要转一些骑士出来打咯，但法兰克人经济也有点糟糕，超级大爆木啊，木头有点过剩了，1000多木了。好，这边如果木头过多的话，就要把这里的村民全部拿去撒农田了。对，像这样子。不然这样子的话，他会待会农田过多的关系，木头过多的关系没办法展出自己要的资源被迫要买卖就会伤到经济所以这也是一个小小技巧，大家抱其中的资源的话，尽可能用那个资源去做交换。如果是木头的话，比较好处理直接去撒出大量农田转成肉就可以了。好，投石车砸一下 ，OK， 这边高打第一，顺利收掉一台投石车。工兵部分差点射掉一只老头。OK， 这边看起来 NBL 用少量工兵阻止了法兰克的推进，但法兰克人这边也没有损失太多，两边都是小打小闹而已好，这边投石车要小心对方的前压。好，这边再投一发伤害，能不能打到呢？哎呦，这边打一下很危险。好，这边开戳，头车砸了一下，后面三只老头直接招降。哇，这个投石车数量有点大啊，日台投车。好，骑士的部分慢慢补了过来，但也是不多，14只的骑士，但出到20只的话就很危险的因为这边工兵数量肯定是扛不住的，所以 NBL 这边转出了重装长枪兵，前面开了一个新的城镇中心，想要守住附近的部分。那这一块金确实是 NBL 的保命金这里插一根城堡确实是一个明智的选择。那右边这块鸡呢，也是要想办法去守下来，所以可能右边也可以插一栋城堡，可能插这个位置啊，或者插这个位置，然后甚至直接插在这个正面也都 OK 了。那法兰克如果遇到这种情况的话，那尽可能的就从这边中间直接插城堡，从中间杀进去就是对了。对，就像这样子，其实没有必要一定要去打对方有城堡的地方，大家要尽量的往敌方的防守区域比较薄弱的地方进攻会更好一点。好，这边看到法兰克人大量骑士冲进来，17只的数量有点危险这个数量多到可能还是要爆出一些重装长枪兵才有可能打得赢。那 NBL 这时候已经点下帝王时代，法兰克人现在才刚补下而已，时代上来说 NBL 领先了大约快1分半左右。好，这边骑士直接上前开打，后面有四只老头在招降，但没有招降到任何一只骑士。好，投石车遇到工兵可能会被射掉，剩一点血量，哇，一滴 ，OK， 终于解掉。好，看起来法兰克林也不敢照进反而是在家里补下了更多射箭场，可能是要升到帝王时代转成火枪兵去射正面的枪兵的部分。好，一升到帝王时代 ，NBL 是马上补下了大学，可能忘记要补这个弹道学经济其实没有，
其实没有到科技没有升得这么好，好不是经济。那经济来说的话，虽然法兰克人看起来是更好一点了，113村对上 NBL 100村左右，村民差距约为13村。那 NBL 这边看起来要打赢的话，可能要转一些枪兵哦。那强弩部分也是要升上去会更好一点哦。好 ，NBL 这边直接转成老头科技，印刷技术，因为这里有五只老头，甚至六只，这边招降对方骑士是相当好用的。但法兰克人他身为骑兵国，还有厉害一点哦，就是他的修道院里面呢有这个异端邪说哦。如果研发异端邪说之后，即使被招降，也会立刻死去了。这样，如果到了192游侠之后，如果真的不幸被招降掉骑士游侠的话，还会马上自己暴毙哦，这样损伤就不会太惨重。这也是我觉得法兰克人很强大的地方哦。好，那目前看到 NBL 转出了更多的老头科技。这边僧侣血量也要变成45滴血，但枪兵已经升级好，但是攻防还没有哦。先升了一些工兵的科技，但强弩部分还差450肉，要再等一下。好，那法兰克人这边也在等变身的关系，所以没有第一时间就上前。反而是 NBL 这边继续出了巨型投石机，慢慢逼近对手。但这时候对手故意不出门。那其实这个时候法兰克人骑士兵哦，其实可以不用在家里哦，直接冲到 NBL 家里后方，直接屠个一波，可能会更好一点哦。用出来的骑士哦，或是战矛兵哦，往前打就可以了，或是弩炮啊哦之类的单位哦。好，那这边法兰克人是没有打算要直接打多线，而是想要正面击溃 NBL 这边正面部队哦。大家想要走一个正面硬扛，而不是多线骚扰莱茵的啊。那看到现在 NBL 转出了化学还有宗教狂热，哇，这个真的是打一个最保守的，很少看到 NBL 会打得这么的防守形态啊。可能真的地图太烂了吧？啊，这个金楼也是围好了，左边也是围了大石墙，哇，真的很保守这一场。以往的 NBL 它都是不围的，那大家也知道不围会发生什么事情哦。看来他这把有围哦，应该是挺稳的吧？好，这边再围到底，哇，遇到法兰克人这么谨慎吗？好，这时候点下了步兵的铠甲升级，法兰克人这时候点下了游侠，哇靠，200匹中点游侠，但这边交换并不太敢哦，看到后面这么多老头，其实会有点害怕。好，看来这边是要准备等游侠升级好再往前。那法兰克人这时候其实就可以用自己的战矛兵哦，去跟对方的工兵哦稍微做交换了，即使自己的战矛兵被换掉，也不会这么的心疼哦，而且毕竟人口都满了。所以法兰克人这边有些细节哦，其实实际上没有做得太好。好，战矛兵继续往前吧，是我就会想要继续往前。好 ，NBL 这边直接点一下强弩跟拇指环的升级，法兰克游侠还有一分钟可以升级好，在游侠升级好之前，强弩也就成型了。好，这时候补下三级的步兵铠甲的升级，好，后面再补了一个工程器制造所，等一下来转这个火炮吧。好，法兰克人这边率先点出了火炮，用战矛兵扛住了前线伤害。好，游侠用升级好，点下了金冠骑士精神哦。骑士精神点下之后呢，可以增加骑士的训练速度哦。现在法兰克人经济非常好，2800多肉，黄金好1000多。哇，这个老头有机会拿掉吗？哎呀，没有机会。好，现在强弩遇到对方战矛，我看这个战矛血量掉得很快啊。好，这时候枪兵这种受不了，开始往前。法兰克人这边战矛兵没有三级攻的关系哦，所以伤害差了一点点。所以打这个枪兵伤害其实没这么明显。好，但没有关系，这边的枪兵直接往上硬顶，即使192有啥高打的，还是扛不住日本的枪兵啊。日本的枪兵攻击速度太快了，大片的游侠直接倒地，
后面的战王兵只能选择撤退，后面的强弩也是疯狂射击当中，看起来是没有办法直接打倒。法兰克人后面补下了更多的游侠，哇，原来刚刚三级攻没有补啊，但 NBL 这边三攻也没有补，所以两边都是一个没有三攻情况下互打。但 NBL 这边的枪兵数量已经减少了，可能要再补一些出来。后面的军营有很多吗？三个军营哦，有点少啊，看要不要在前线啊再多补几个。好，法兰克这边三攻已经好了，右边头盖一个城堡，盖的位置非常保守，他并没有直接盖在这个高地啊，直接压住对方的金矿，而是选择在右边盖完之后再产出巨型投石机哦，打爆城墙才往前走的。好，那这边是想要利用多线让 NBL 有点没有办法顾及两边哦，但这边有两只老头在防守，好，可以招到两只游侠。好，这边游侠想用进攻啊，这边好像想要抓一个老头没有在控的一个空档，直接冲了过去。但这边老头开始往后走，也不管招降的部分了。但这边枪兵直接挡住游侠的驱虏，这边游侠直接被挡了下来，没有办法直接打到后排。但是后排直接被火炮给打到了，三只老头直接应声倒地。好，老头这边又看到游侠冲了过来，直接开始招降，又招到了一只。好，直接用老头去扛住对方游侠伤害，看起来 NBL 这边打得有点稳，对面的游侠数量有点在下水饺咯。但法兰克人这时候还有32只的游侠，也居然有一只游侠偷偷跑进去了，不知道从哪里来的。 OK， 这一波进攻看起来法兰克人还是非常强势， NBL 现在被封锁在家门口，没有办法去其他地方，那冶金的部分呢也都被法兰克人给挖掉了。现在法兰克这边经济非常的好， NBL 只用强弩跟枪兵努力守住自己的中央据点，但法兰克人一直没有找到一个好机会可以去突围。好，终于游侠做到了很多事情，开始屠杀城镇中心里面村民， NBL 村民只剩下不到100村，这面的城镇中心也是爆掉了，村民死伤惨重， NBL 感觉要凉掉了。好，这时候 NBL 居然还点下了手推车，好，意识到经济不好的原因。哇，好，这一把连二级木也没有点啊。才刚说好，说完他这把维持打很浓，经济很好啊，结果他马上不是啦呗啊，到了50分钟二级木都没有点，这真的是有点惨了。好， NBL 这边贬下了强弩还有枪兵的更多的单位，补到了前线。那法兰克人这边继续集结了第二波的军力，想要往前走。那法兰克人这边也可以转点火枪哦，配一点战矛可能会更适合一点，补下战矛打这个枪兵的伤害，火枪打枪兵伤害很高的。好， NBL 这边村民只剩下80几村，后面游侠疯狂乱窜，192游侠还是很麻烦的。好，但枪兵攻击速度很快。好，这时候 NBL 村民数只剩下73村。好，这边再戳掉更多的游侠，后面这只村民哇躲不掉，游侠太痛了，三刀一只村民哦。好，左边城堡放弃盖起来，准备了两台巨型投石机跟一个火炮。哦，法兰克人这时候突然转出了重型弩炮啊！哎呦，这个巨头架起来差点拆掉，好险我取消掉。好，现在村民数只剩下79寸的 NBL， 该怎么弄回来呢？法兰克人这边挖进村民只剩下4村，应该是挖光了，最后的黄金在这一块，这块黄金大约还有2100黄金。
好，这边游侠再次上前想要尝试突围，但又放弃了。后面城堡想要盖，但是后面巨型投石机直接开闸，所以又放弃了这根城堡。好，这边的枪兵直接上前硬戳，这边一桌游侠感觉被戳掉了非常多的数量。哇靠，这边枪兵攻击速度实在是太快了，一桌游侠也扛不住日本的枪兵的攻速。后面强弩也是在后面一直疯狂补伤害。哇，游侠一过来也是被蒸发掉，这里法兰克人有点在下水饺咯。好，当然这边终于转出了重型弩炮，但重型弩炮没有第一时间去攻击后面的弩兵，反而是被招降掉的游侠反杀了回去。 NBL 这波防守感觉打得还不错，这种城堡应该是能挡得下来。威廉自家还有三台巨型投石机在反制左边这台巨头，有可能会被砸掉。哇，打歪了，但这坨强弩依旧是解不掉，问题还是很大。好，强弩这边开始慢慢点射，射掉一些战矛兵的数量了。 OK， 那 NBL 这边直接拉了两只游侠过来解一下巨头，有机会解掉吗？哎呀，解掉了。正面部队继续集结过来到中间，补下更多枪兵还有强弩。好，数量维持在26只左右。好，左边又补了一个城堡， NBL 的村民来到了96村。好，开始回归了一些村民数。法兰克人这边还有700多个黄金， NBL 黄金已经归零了，但是巨型投石机还有三台，难道有机会可以反杀吗？对手这时候突然打出了巨巨，哇靠，这一把居然法兰克占领了 75% 左右的地图哦，但是最后打出 GG 的却是法兰克人哦。NBL 在最后面使用自己的强弩加上枪兵哦，守住了自己的领土，两块附近哦，应该都是能挖好挖满的。法兰克人可能意识到拖得越久，他可能也没有办法打赢后面这多强弩，还有这个枪兵的天生优势，心态炸裂哦，直接打出了 GG 哦。我们来看一下经济的部分，经济的部分是由法兰克人这边拿下所有的资源胜利哦。哇 ，NBL 没有点恶农恶木，真的太惨了。虽然手推车有补，当然这个恶木不点了，真的伤到太多经济层面了。但最后由 NBL 拿下，也有可能是很大一部分原因哦，是对手心态可能没那么好，或者是他赶着出门了，所以最后才打 GG 哦。但也不得不说 ，NBL 这边强弩跟枪兵哦守的也算不错，确实也抽掉了非常多的19游侠，但是后面确实也被闹到了一波。村民数也不满100村哦，所以 NBL 这一波其实打得有点惊险哦，但是还是顺利的拿下了比赛胜利。好啦，那么今天影片就差不多到这咯，那如果喜欢这部影片请记得帮我下订阅，我们就下次再见了，各位拜拜。